监视器拍下一名女子拎着大包小包直接走出医院。这名女子原来是一名看护，她不但丢着病人不顾，还想直接绕跑。刚好堵到她在病房门口，她要拿着行李箱要走了。家属越讲越激动，因为上个月他们妈妈转到新北市的某家医院，跟医院签约的看护公司以1天2400元的价格聘请看护，却发现他不止常常外出，时间每次都超过半小时，帮忙复健的时候也顾着滑手机，连病患已经有血便的情形都在隐瞒家属，让他们无法接受。我们很担心血便状况会怎么样，因为血便是一件蛮严重的事情，所以我认为我觉得他不恰当的是说，第一个你都没有跟我们讲说家人真的状况，然后要透过别人我们才知道。更夸张，在阿嬷努力复健的时候，家属指控看护因为滑手机好几次让病患差点跌倒，但是看护却不认账，询问院方却坦诚的确有疏失。我们有请这个看护公司，其实我们居中有协调看护公司跟这个家属谈，就是要怎么来赔偿的问题，那目前是还在协调当中。如今医院已经下令业者开除这位看护，但是在家属愤怒抛网之后，还发现不止他们一家受害，谁也没想到花钱请来照顾长辈，却让病况每况愈下。如今家属虽然想谈和解，但也不排除提告过失伤害，希望不要再有人受害。华视新闻节目三刘俊南新闻报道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